有一个比较好，有一个比较好的记得方式叫濒临城下。那我想大部分人认识我是因为我过去几年在众院自创中心的自由软体主要服务，然后也担任三年期间的专案经理。那我想自由软体主要想对各位的一个新闻称职，然后想 IT 控的记者今天也在，就是之前有做一个报道说自由软体主要从年底要熄灯，那在此跟各位讲一下，其实没有这么快了，大概是明年年底才会做一个业务的清整。不过我今天的重点呢是来跟各位介绍一个所谓的开放资料中心 Open Data Center。 就像我个人在 Facebook 上面分享，我觉得国内的开源局势，现在软体自由协会的理事长肖志晃理事长讲得很好，说开源现在至于资讯人，就有点像空气之于一般的自然人。那你日常生活使用的任何工具呢，其实都跟开放源码有关，所以应该我们用一个更积极的态度来想说，在应用面，在实践面，我们在我如何在未来的十年之内，把开源开放，群众共享，大家参与的这个想法，把它实践得更好。那跟各位抱歉一下，因为今天看到非常多朋友，因为桌场要结束，大家都 找我喝酒，我已经喝了大概三瓶啤酒，所以如果讲话如果有一些比较前言不对后语或是错乱，请多多包涵。好，我们介绍一下，可能在农历年过后或是在三月的出头的期间呢，国内会建立一个新的专案，叫做开放资料中心 Open Data Center。 那全名应该是所谓的台湾开放资料中心，台湾 Open Data Center。 那这个中心呢，原则上呢，会由开放文化基金会 OCF 来 host， 然后呢，是翟本桥翟博士的一个支持呢，会向企业界来募款，来做这件事情。那为什么我们会走这样的模式呢？因为我们必须要知道，传统由公务预算来的这些经费，你必须受到公务单位的这个所谓的行政查查的管制，那以至于呢，很多状况之下，你可能必须要做一些形式上对的事，但实际上对于大部分参与者，的实际上的一个效益没有那么大，所以今天呢，如果真的可以导正成一个循环，说产业界愿意捐款，然后这些款项可以用来说做真正是对于群众参与开放资料有益的事情，那它就会变成一个真正非常有效率、很高度运转的一个组织或者是专案，所以我们打算要做这样的事情。那开放资料中心呢，它的一个期待呢，基本上有三个期待。第一个，可以透过某些的一个推动或者是技术的一个分享，来促进公务的网站能用更有效率、更开放、更合宜的方式来提供资料。也就是说，我们希望从公部门得到充足给大家使用的资料，这是第一个目的。所以成立之后有一个很大的 task 呢，必须要跟国发会来提出相关的建议书，或者是各个政府相关的选择单位说，现在政府网站应该用什么样的方式来给资料，应该用什么样的态度来给资料。那当然这个重点是说，政府的公部门资料不是单单只是到开放资料中心，它可以到国内各个是做相关的事情的这个法人或者是组织，像刚才彭启明博士有讲开放文化公司，开放资料中公司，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方式。我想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说，公部门要先在资料上面做一个解禁，真正能提供一些有用的资料给所有的参与者，所以这个局势才可以形成。那第二个重点就是说，这个开放资料中心呢，我们希望可以加入社群参与的力量。那之前高村长在很多次的报告或分享已经就有讲到，那其实发觉我们有很多地级或者相关资讯的错误，即使回报给公部门，公部门也不能做修正，因为他们有很高的一个所谓的行政管制，说今天其他地方来的资料我好像不一定能纳入我公务单位。所以开放资料中心另外一个使命或是一个大 text， 我们希望得到公部门资料，得到各地方的资料以后，我们可以真正在这个平台上面做所谓的资料的重组、跟加值、跟转化、跟验证，然后之后它还可以进行使用。那第三个重点，开放文化中心的期待是，所有开放文化中心直接拨付资金来做成了一个 solution 方案，这个 tool 它是用开放源码的方式，符合 OSI 定义的开放源码方式来提供给所有人使用。那再来呢，上面呢
加值改过的一个资料集，是直接拨付资金的，我们也是用符合国际 Open Definition 的一个定义的方式来释放。所以科创文化中心 Open Data Centers， 我觉得最大的一个目标就是说，我们真正呢用开源开放、开源程式开放资料开放心态的方式来把这个专案做起来。那未来呢，在国内的资通讯发展，才有真正是用开放源码配合所谓的开放资料，能造成在地化一个更深程度的一个进步。那专案如果三月正式成立的时候，一定会有相关的一个新闻。那届时呢，也希望大家可以给一些批评或建议，来充实这个专案执行的内容。那我们也希望呢，国内以后是做一个 open data 的一个专案，是公民参与的专案呢，也可以利用我们这个平台来取得一些空间，来 host 在这上面，并成做成一些具有价值性的 user case。那这样子的话，整个一个所谓的局势呢，它还会越来越丰富。幸好还剩下57秒，谢谢各位。奇怪，我已经准备好了，